主耶稣，我们感谢你，在时机危急的时候，我们更确信有主你的依靠，我们就有信心，软弱得到刚强，我们的跌倒会重新爬起，我们的遇到挑战的时候，我们仍然充满了希望，因为我们有主可以依靠。感谢你透过你的话语，求你加倍的赐给我们力量跟信心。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在遇到这些疫情的时候，我们在一起聚集在主面前，我们要感谢主，因为大家都心中很坚定，也很平安，很勇敢哈。那我们都学习说用拱手给我们的弟兄姐妹祝福了哈。我们现在就练习看看，给隔壁做一个祝福，说主赐给你平安，好不好？用拱手的，谢谢。好，主赐给你平安。感谢主，相对来说，我们台南还算是一个非常比较这个安全的地方，因为虽然有个案但是从外地来的，我们的社区都还蛮平安。其实我们整个台湾到目前为止还是在一个相对稳定安全的地方。虽然我们没办法去预测，因为台湾的这个交通非常的流畅，所以呢，从外地来的从这些邮轮来的，到底有没有人是漏网之鱼？我们还在祷告希望在过来这一两个礼拜当中，希望这些高峰期能够消失哈。就像昨天有一艘邮轮回到基隆港，做检测，说他们都没问题。希望这些就是能够成为我们台湾最大的一个稳定，能够完全的走出这些阴霾。当然，我们也要为中国大陆的我们的同胞来祷告，因为他们现在所面临的不只是不要染病的问题，而是整个心灵的恐慌，遇到许许多多没有办法预测的，整个城市都封锁了，他们的生活、他们的饮食、他们的整个医药健康、交通都遇到很大很大的挑战。这已经超出一个政府或是一个地方人士能够决定的。那只有求神怜悯。其实我们也在祷告说上帝怜悯消除这些瘟疫的疫情。刚刚我们读了2段经文，我们看到这段经文是早期诗人他们遇到挑战、遇到瘟疫的时候，对神的一种祷告跟宣告。所以今天我们用这个主题是经历患难，安稳盼望。那我们基督徒在遇到危难挑战的时候，我们仍然能够坚定我们的信心，就像刚刚我们的诗班所唱的这首诗歌哈。诗篇91篇是一篇非常激励人心，或是一个安稳的力量的一首诗篇那这样诗篇这样说，我们可以向上主说，什么意思呢？向上主说的意思是表达一种我自己的内心的心态，我对神的一种信靠。他说：“你是我的避难所，是我的堡垒。你是我的上帝，我信靠你。”那这样是一种坚定的信心，因为他们遇到什么呢？他们遇到挑战，所以向上帝宣告说，他要救你脱离一切隐患，脱离一切致命的瘟疫。那从古到今，这样的疾病、这样的瘟疫、这样的天灾人祸，都在人类的历史上出现了。但是因为对主的信心，就这样宣告。宣告不是说不会碰到宣告是一种自己内心的安定的力量。他还这样祷告说：有1000人倒闭在你左边，有10000人横尸在你右边，祸患你不至于临到你，而且你要亲眼看见邪恶人的遭报。换句话说，这个不只是我们所看到这个外在自然的一个灾害跟疾病，还包括人为的一个作为，恶人他所做的作为，让我们所谓的人祸这些都要被神所治理所以诗人这样祷告说：因为你以上主为避难所，以至高者为居所，灾害不会袭击你，
祸患不会挨近你家，而且用这样的信心宣告说，上帝要差派天使看顾你，无论往哪里去都要保护你。这个是91篇是你可以常常用这个诗篇来做祷告，在你的日常的一个灵修当中，用这个诗篇或是用抄写来一直安定你的信心。感谢主，我们也看到马可福音这样子宣告，主耶稣他有能力来医治麻风病人。就像我们现在遇到了这样无恐惧的一个瘟疫的挑战的时候，只有主他能够赐下医治。那我想各位弟兄姐妹，大家现在透过现在的网络跟新闻当中，我们都能够非常及时的看见，现在整个全世界的这个武汉肺炎中仍然在继续的那个扩散当中。在这扩散当中，我们一则心中有忧虑，那一则心中有一个盼望跟安慰，就是说我们这格林，我们常常一年有好几百万的人出入的中国，现在是整个中国变成一种大的拘留所，大的一个限制居住的地方，因为大家已经面临到整个疫情扩散的危机里面。但同时我们也发现说，台湾虽然小，但是因为我们及时的政府的做一个防疫的宣告，我们虽然有零星的个案，但是在整个全世界的国家当中，我们算是防疫是最有成效的一个国家。那这是我们心中台湾我们的同胞心中感到安慰的地方。但是我们知道这个事情不只是一个地区一个局部的，而是全世界的事情。所以呢，我们这个武汉病毒在扩散的危机当中，已经成为全世界的大事了。我们真的要为武汉及全中国跟世界，他们都能够有效的控制病毒的扩散而且特别是染病的人得到医治，我们要做祷告。我们在周报所夹的这张绿色的一个防疫宣告当中，有5、6项代祷的事项。我期待你在灵修当中把这些事项一再的提起，一再的跟神祷告，因为神的怜悯，神赐下医治，才能够让这个疫情能够得到控制跟解决。那我们也为台湾第一线的防疫勇士跟国家的防疫官员祷告，因为他们责任必须要走在第一线。他要面对这些有可能怀疑的感染者，他们要直接到所谓的隔离病房来医治这一群遇到这感染的人。他们同样跟我们一样，他们的抵抗力、他们的软弱跟我们一样，但是因为他们的信心、他们的专业，他们勇敢走入第一线。我们为他们祷告，求神让他们有健康、有智慧跟信心。特别是有一群默默在实验室里面在研发出一个有效的药物，希望能够早日能够全世界遇到这些灾难的人能够得到医治。因为从中国大陆现在所传播出来的讯息，当然是不是确实我们不知道，但是它的因为这个武汉病毒引起的死亡已经超过 SARS 的时代那个人数了。已经经过17年，我们的防疫经验已经进步那么多了，那它的传染速度更快，而且不明显，让我们更大的一种挑战。我们真的为我们的防疫的官员来做祷告。那各位在听到很多消息当中，有一个消息应该你了解，说好像有看到一种药物在美国的公司发现了。这个公司发现的时候，他们赶快呢跟中国那边就是一种完全无私的一种心态了哈就是赶快跟中国说，你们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药物的一个处方，然后赶快发展出来，这样能够医治。因为在美国的一个发展新药的生化公司叫吉利德Gilead Science 这个公司呢，他们研发一种新的药，叫做瑞德西韦这个药物他们在医疗到美国被感染的病人当中，就很快就好转了，1天内就退烧，没有副作用他们就感觉非常的振奋，而且他们没有任何的一种保留自私但好像花那个灾难财了赶快希望能够药物能够赶快发展出来。那这个新闻呢，会跟我们台湾感觉台湾人很注意的，除了这个药物有一个希望盼望之外，是因为我们听到这个消息是新闻说，这个药物的主导的人员是出自台湾的
科学家，他叫杨台营博士哈。当然这个新闻不是很多了，但是已经陆陆续在讲说，这个杨台营博士从台湾大学毕业得到博士，又到美国去做研发，然后在这个公司这个药物的公司当一个主导开发新药的一个主管他就是这个药物是从他的一个团队里面开发出来，因为原先他是为了要研发治疗同样类似的病毒，就是从非洲从那这个伊波拉病毒所开发的药物，但是在用在这个方面好像有一些效果出来这杨台营博士呢是我们台湾出生的，让我们觉得与有荣焉就对。那另外一个消息是说，这间公司的名称很有趣，跟我们的信仰圣经有关系这一次吉利的公司的创始人叫做麦克奥丹那这个公司的名字中文就是我们圣经所讲的基列基列。那基列原来在旧约里面就已经记载这个地名这地名是在约旦河东的古巴勒斯坦地区的名称等于就是现在的约旦的这个范围里面。那基列这个地方，因为它盛产那个乳香我们都知道主耶稣出生的时候那个博士嘛，不是拿黄金乳香没药这些贵重的东西去奉献吗？他就是说从树里面提取的贵重的香料，医疗的作用。那这个变成说，基列就成为古代或是中东地区，或是在旧约圣经里面，就是一个代表象征医治、象征有效的药物的一个名称那有2个圣经提到这个部分，他们坐下吃饭的时候，抬头一看，突然看见一群以实玛利人的骆驼商队从基列来，要往埃及去，他们的骆驼载满着香脂、乳香和没药，表示说他们这个团队呢是做商人的就是从这个基列这边载了这边贵重的药物，很像现在的丝路一样以前的丝路就是把各地方的商品来移送赚钱，那就是从基列来的。那以耶利米书也这样提起说，8章22节说，难道基列还有那个圣经里面还做了一个解释说，基列就是位于约旦河东岸这地区的草药闻名近东这样子。基列没有膏药吗？难道那里没有医生吗？为什么我的同胞没有得到医治呢？就是以耶利米书在提出的一个对信仰上对百姓的一种宣告那基列就代表医治难怪这间基列公司他们开发新的药，他们应该就是有一群跟信仰有关的一个基督徒创办人，他们用圣经的基列来成为他们自己这个公司的研发的一个药物那我们也知道在19世纪，在美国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黑人灵歌，他们这些黑奴呢，他们用他们自己的方式唱出他们心中的信仰的诗歌。有一首黑人灵歌是我们现在新圣诗，我们的长老教会的圣诗叫就是叫166首黑人灵歌，叫做在基列备有乳香这个诗歌呢，如果透过黑人唱出来，你会觉得你们在网络都可以看得到我是觉得这黑人呢，他用这样的诗歌来医治他们曾经遇到的伤痛。那这个副歌这段话是一个主调他说，主在基列备有乳香，创伤能得痊愈，主在基列备有乳香，医治忧伤悲伤忧郁。那也许等一下结束的时候，我们要请同工呢把这首诗歌弹给我们听，我们一起唱这一段副歌来做祷告那我们除了这样的祷告，我们求神赐下这样医治的药物之外，我们基督徒有什么样的态度呢？就是我们要用悔罪的心呢。我们都知道这些病毒不是无缘无故发生出来的，它的病毒本身的基因或是这样的，都是存在在这个世界的某一个角落，在丛林在某些动物身上。但是因为人的贪婪，人的一种触碰，那就产生一种变化所以基督徒更应该用谦卑、用悔罪的心，在上帝面前祷告，让瘟疫得以止息，生命得以保全。那我们更进一步的信仰是怎么样说呢？
我们不是一种非常消极说上帝啊，把这个病除去，把这个侵害除去，而是我们遇到这个挑战的时候，我们仍然能够坚定你的信仰。就刚刚我们的诗班所唱的诗歌一样，你仍然充满了盼望，你仍然充满了信心，你仍然充满了从容，那不怕任何的侵害。那生命的本质是什么呢？生命的不只是我们现在所看肉体的生命，还包括对永生的盼望、跟信心、跟这个见证。所以到这边就成为基督徒一个临界点了。什么是临界点？是说我们在对付这样的战役、病毒的战役，我们除了让这些科学家、让这些第一线的这个卫生人员，他们有足够的智慧、能力跟药物来医治之外，其实我们还更多的一个是属灵的征战。因为我们知道，看到这样的一种大自然的一种变化当中，我们飘忽莫测，你根本没有办法去预测。虽然我们有很好的方法来做处理，但是其实这是一种属灵的征战。因为人一旦失去信心的时候，人一旦对比如说政府对防疫人员的信心崩溃的时候，它是带来更大的灾难。那怎么样有信心，其实是一个属灵的征战。我们求上帝让我保守我们经历这个患难，能够持守安稳跟盼望。我们有人在回顾说，当时呢 SARS 来的时候，哇，大家手忙脚乱，根本不知道怎么应付，因为这个病毒从来没有看见过啊。但是没想到，经过1-2个月，当我们慢慢理出一个头绪的时候，因为气温慢慢升高了，到最后那些研发药物人本来想说要试看看糟糕，那个 SARS 的病毒消失掉了。他们在想说，应该是上帝让这个阳光，那个温热的阳光把这些病毒消除掉。那谁能有这种能力呢？是神的恩典。人要用什么办法去排除？那所以这个时候是我们举起祷告的时候，是我们是守望的时候，因为我们不是第一线的医疗人员，我们爱莫能助，我们只有靠信仰来战胜这一切。那我们在这半个月当中，很多的这样的资讯当中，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就是他把它整理出圣经中的一个防疫的智慧。他在旧约圣经是好几千年前的东西，他们对这个疫病的一种处理的方式，到今天从一些我们的卫生单位的人员告诉我们的，其实是大同小异。比如说，圣经它在3000多年前就有这样的智慧了。它有什么样的圣经的防疫的智慧呢？它从耶利米书里面看利未记里面看到很多很有趣的一个记录虽然不是很精确的科学记录，但是跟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启发。第一个，他说不要接触野兽的尸体。利未记11章23到27节说，但是其他有翅膀会爬的小昆虫，你们要把它们当作不洁净的。谁摸到下列动物的尸体，谁就不洁净到傍晚。这些好像跟我们目前碰到的疫病呢，有一些相关联的地方。25到27节说，一切有脚蹄的，还有脚蹄不分辨的，还有不反刍的，有脚掌的4脚动物，凡搬动它的尸体的，必须把衣服洗涤干净，而且它仍然不洁净到傍晚。什么叫不洁净呢？不洁净不是说我弄脏了，而是他们当时就理解说，里面应该有什么病毒在里面，所以你不洁净到傍晚的意思是，你不要马上就回家，马上进到你的卧房、你的厨房，你要不洁净，要隔离一下，让那个病毒自然衰退，然后你才洁净。所以他说不洁净其实是一种隔离的意思，是一种自我消毒的意思。那耶利米那个利未记就这样子跟我们告诉。那我们知道利未记是跟祭司有关的祭祀，还有包括很多条例跟敬拜有关的，但是更重要的是跟健康有关。第二个，他说不要吃不该吃的动物。11章13到19节有列了这些名单，哇，这些动物我们有的根本没有看过了哈。但其中有一个我们看过，叫做蝙蝠了哈，有蝙蝠那些动物可能或是禽鸟，它们可能本身带有那些病毒，但是它自己活得好好的。但人跟它接触了，
也许你的唾液、你的胃液跟它连接的，又产生变化了。我们就看到很多人会在网络上看到说啊，这个是不是中国大陆这边很多人喜欢吃野味，对不对？喜欢吃野味啊，吃的不该吃的东西，那东西如果产生病变，那就麻烦了。我还看到有些影片说有人吃那个刚生下来的老鼠，对不对？老鼠都还没长毛的时候，就把它弄一些酱料，然后整个吞下去。他自己感到非常勇敢，让我们看着心很恶心，因为这些动物，圣经老早就说有一些东西是有疫病的，你不要随便去接触。其实我们台湾早期呢，很多人喜欢到山上去，那山上有时候原住民的一些店，他讲说，哎，要不要吃一点什么山羌啊什么？如果说还是一种健康的动物，那还可以。但是有一些东西，我们是真的要不然就是要确认它有安全啊。不然的话，就会产生一种不必要的一种病痛。还包括我们的卫生官员一直在告诉我们，包括我们新闻报道说，一旦有感染疑虑的，你现在如果你从香港跟澳门回来你要在家自主管理几天啊？管了14天。圣经老早就讲过了，有疑似的病例要隔离14天。利未记13章第5节这样说：第7天，祭司要再一次检查他，如果患处没有恶化，也没有蔓延就要再隔离7天。意思说，这个7天之后，医生检查，那个祭司就是当时的医生检查看看没问题，那再隔离7天才能保证他确实没有问题。那现在我们的卫生防疫官员也是这样叫你要在自主隔离14天。那这个就是从旧约时代，从早期人类遇到这些疫病所碰到的，都真的是真理了，或是成为一种非常重要的一个历史的传统，让我们更要学习。而且他说要销毁感染的源头跟物品。那利未记13章也这样记载说，第7天那检查之后，这些遇到感染的祭司要把它烧掉，用火是代表一种洁净把那些病毒都完全烧掉。最后一个是正面的，就是说你要向上帝求告，求主耶稣来医治。就像我们刚刚读的经文，马可福音1章40到42节说，有一个麻风病人来找耶稣了，他就跪下来跟耶稣说：“只要你肯，能够使我洁净。”好，耶稣就动了恻隐之心来，用手摸他说：“你肯，你洁净吧。”主耶稣有超越这些疾病的能力，他有使人洁净的能力，因为这位麻风病人用信心来医治了自己，所以他身上的麻风病就立刻离开，他就洁净了。各位弟兄姐妹，也许我们在座的很多都是年轻人，你对整个国家的防疫的机制你比较理解，也许你不会带来你很多的忧虑或是就是疯狂的去抢口罩，连买2个也排的一大堆这样子本来你没事那一堆人在那边排队，如果刚好有一个感染的在那边你跟他旁边你口罩还没买到就先感染了，那这样有什么意义呢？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弟兄姐妹自己的脸书就贴了那个贴图说，我现在很健康，不需要，先让给有需要的人，真的是这样子。因为现在我们台湾真的是相对安全没有社区的感染，那都控制在那个第一线。那我们只要平常注重卫生，我们只要不要到人多的地方。当然，除了你工作之外，你不要随便乱逛去逛什么人潮很多的地方。那挂口罩，那至少能够保全，而且重要是要洗手很多人是讲看到很多同工就是贴了那个要洗手的一个提醒因为你可能你认为说我挂了口罩我就相对安全了，我回到家我把口罩很好处理还把它放在塑胶袋或者把它销毁了，但是你没想到说你身上的衣服可能就喷了那个飞沫你相对没有处理你的衣服你只有处理口罩好了那飞沫你如果在家不要动它之后可能过24小时就消失了。但是你的手呢？你去摸到衣服那所以重点是说你要洗手，重点是你的手不要在不干净的时候去摸你的整个五官你的一个呼吸道，那这样才能够完全的所以我们为什么要喷
喷我们的这个干洗手或是酒精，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马上去洗手的时候，因为拿东西吃啊，赶快做一个喷。所以怎样的情况让我们自己心中有一个非常好的卫生的习惯，然后平安的度过？但是我们不能否认说，任何病毒你不是免疫的时候，你只要面对这样的挑战。所以我们要一起学习说，我们在经历这个患难的时候，你仍然能够安稳跟盼望。我们刚刚读了这些经文，给了我们一些学习哈。第一个，上帝是避难所跟堡垒。我们确信神掌权的时候，他有这样的能力。所以基督徒的信心所在是，他要救我们脱离一切隐患，脱离一切致命的瘟疫哈。这个是我们心中所确信的，而且是我们做宣告的。第二个是上帝的拯救，不只是自然跟肉体的隐患、瘟疫，更是我们灵命的安稳。因为如果现在这个时刻有人得到了普通的感冒，或是得到了普通的流感，你也会心中很恐慌，你会觉得说，到底我是不是感染到这样的严重的病毒？那我们也相对的感到有一点安心的是说，我们第一位感染的病例在台湾已经得到医治了，回家了。表示说，如果有很好的治疗的过程，有很好的一个医药的过程，它不是马上会致命的。那这样我们他心中就比较安心哈。那重点是我们基督徒在面对这样的挑战的时候，我们要求神安稳我们的心，除去恐惧跟慌乱，而且击退灵界掌权者的攻击，让我们有平静安稳、同心合一、喜乐跟盼望。因为当我们有一群人非常安稳的时候，非常的宁静的时候，我们就不会发生恐慌，或去急着要去买口罩，急着要去买卫生纸，急着要买什么什么什么，是因为我们相对的被这样打败了，而不是被疾病打败，是被心灵的那个瘟疫打败了。再来是91篇的10到11节所说的：持定信心，确信上帝要保护你，灾害不会袭击你，祸患不会挨近你的家。上帝要差派天使看顾你，无论往哪里去都保护你。这是我们这个信心的一个明确的宣告哈。那就最后就是刚刚我们读的那段经文是信靠主耶稣，我们得到完全的洁净，就像麻风病人得到上帝的医治、主耶稣的医治一样哈。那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知道为什么基督徒有平安的确据是什么意思？为什么有平安？平安不只是一种消极的说，我都所有的病都不临到我，但是我们知道，在武汉有很多教会的基督徒，他们也是染到啦。那遇到这样的危急的状况，你的心情是什么样？才是我们更进一步属灵的一种征战跟挑战。第一个，这个布没有删掉，是主耶稣基督替我们承担的罪罚，把平安赐给我们。这是一个我们自己确信神是透过一个更深层的属灵的医治、生命的医治。因为以赛亚书53章5节说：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为我们的罪孽压伤。主耶稣怎么样呢？他因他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因他受的鞭伤，我们得医治。这样的医治跟平安，不只是一种外表的，或是我们说上一的疾病的医治，是整个生命跟灵魂的医治。那我们遇到任何的苦难，都不会被他打败。第二个是保罗所说的宣告。保罗在罗马书8章35到39这段很著名的经文说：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靠着爱我们的主，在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了。换句话说，可能你会变到属世的，或是变到这个物质生命的层次，会遇到伤害，但是它不会危害到我们跟神的关系，它不会危害到我们灵魂的拯救，更不会危害我们生命永恒的生命的得救。这个是我们在遇到苦难跟挑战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第三个，我们确信主耶稣掌权，因为主耶稣虽经历了死亡，上帝却使他从死里复活了，使他自己坐在上帝的右边。右边是表示保有权柄了。那基督徒，我们当然第一优先是我们不会遇到这样的病痛，遇到这样的瘟疫。但是武汉的基督徒碰到了，他们怎么面对这样的挑战？他们认为在晋升一层，是我们的生命跟灵魂是被神所保护的。
所以在使徒行传2章32到36这段话语就这样子讲哈。那在这段时间，我们看了很多防疫的消息啦、新闻啦，叫你怎么样洁净啦，叫你怎么样避免啦。但是我看到有2段文章让我心中非常深刻了哈。第一个就是从武汉的一间教会，在武汉这个大城市里边，好几千万人的其中一间教会叫黄角石教会。这个黄角石教会有一位牧师叫谭松华牧师，他写了一篇牧函。牧函的意思就是说，用牧师或是教会的角度，邀请大家一起来关心、一起来祷告的，叫做牧函。好像一封信，很像保罗写一封信写给哥林多教会那种叫牧函哈。那个牧函当中，他有几段话让我心中得到很大的激励，知道说他们遇到了不是普通的挑战，甚至是生死存亡的挑战的时候，他们的信仰怎么面对？这位谭牧师这样说：患难临到我们，是上帝爱我们的一种方式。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平常祷告的神啊，求你赐我智慧，赐我能力，赐我健康，赐我财富，赐我成功啊，这些都是我们需要的。但是神如果给你灾难呢？神给你一些挑战呢，甚至疾病呢，甚至失败怎么办？你有办法去在那种非常危急的环境中去经历上帝的爱？那个才是基督徒信仰的一个超越的地方。这位谭牧师下面这几段话，我们一起来学习。他说：武汉的瘟疫也不能使我们跟基督的爱隔绝，这个爱是我们主基督里面的。这话是何等的安慰我们，因为我们跟基督已经结为一体了。当你信仰认为你跟基督结为一体的时候，主耶稣的死，主耶稣的活，也就是你的死跟活，你就不再被这样的瘟疫的挑战、恐惧所击倒。他说：我们在他的苦难里有份，也在他的荣耀里有份。基督的一切成了我们的，我们的也一切成了基督的。你能跟基督完全的结合了，这是信仰深层的一个挑战。他说：基督在这座城市里和我们一同面临瘟疫，不是说瘟疫在这里发生了，耶稣基督跑掉了。耶稣跟武汉的弟兄姐妹，跟武汉的基督徒一起面对这个挑战，一起受苦。但是耶稣瘟疫不能伤害他，所以这个基督徒的在武汉的基督徒说，同样也不能伤害我们。他说：我们若在瘟疫中死去，仍然在见证基督。哇，这个是多么大的一种信心哈！换句话说，这样的见证，瘟疫不能伤害我是什么意思？明明我已经感染了，明明我已经呼吸急促，已经快没命，为什么不能伤害我？他是认为说他是超越到，他只能打击到他的肉体的生命的层次，但是灵魂的生命、永恒的生命，因为我们跟主耶稣基督结合，我们仍然要见证他，因为这个是进入他荣耀的机会，因为是为主来做见证的。所以这位谭牧师这样说：所以弟兄姐妹，我鼓励你们靠着基督的爱刚强，如我们在瘟疫里面更甚的体验死亡，理解福音，也会更深切的经历基督的爱，跟上帝更加接近。这是面对无药可医的疾病的时候，一种信仰的宣告。那因为没有新的消息说武汉的教会或是这一间黄角石教会谭牧师他们的弟兄姐妹、他们的信徒到底遇到什么样，我们都不知道，只能放在祷告当中。但是看见他们这样的信心，如果每一位基督徒都这样的宣告的时候，其实生跟死在一瞬之间已经没有办法打败这群信心的基督徒。所以他用使徒行传2章32节到36这段经文来做结束。他说：主耶稣因他的信他因为信经历了残酷的无比的死亡，上帝却使他从死里复活，使他坐在自己的右边。这是这个代祷信当中这一段让我最深刻的，因为我们每个人都希望无病无灾，我们都希望能够逃过这样的苦难，但是这个谭牧师应该是遇到眼前有人死亡了，他才用这样的话在激励那些遇到挑战的弟兄姐妹。
这是这一间环角石教会的一个他们的图卡啊，在这以马内利与我们同在这样的图卡。同样的啊，在这些讯息当中有一段故事，可能大家都很熟悉，就是第一个跑出来宣告说这个病毒不是小事，大家赶快注意，就是那位李文亮医师。但是前2天他已经过世了，大家觉得很震撼，因为他是明明发现病毒了，请大家要小心。当然，因为他没有退缩，他没有马上逃跑。如果照理讲，我发现危险，对不对？我第一个知道，当然我跑得最远，我最安全啊。他没有，他仍然在第一线。所以这位吹哨者，我们把他叫吹哨者李文亮医师已经殉职了，因为他同样被送到整个武汉感染的地区，在方舱医院，到底是救还是害命都不知道。还包括我们台湾这边的医生，在看到那一些治疗过程，觉得说好像有一点不合这种病毒感染的这一种肺炎的一种治疗方式，总之他就这样丧失了他的生命。这位是年轻的30多岁的李文亮医师因为他提出警告，还被官员请他写一张悔过书右边这张悔过书还要盖手印，说你错了，你乱讲他说对，我错了这样子，但是他盖的手印的错，仍然没有办法去阻止这个瘟疫的一个扩散。很多人不舍，而且慢慢在网络上一些愤怒的人就讲说这个李文亮医师真的是牺牲自己，真的是太可惜了。很多人开始在悼念他所以有人纪念说李文亮医师是用生命点燃怒火焰的普通人还有人就用比较卡通的图卡传递说大家对这件事情的看法，不舍他。所以这张图卡这样写说：这世上没有从天而降的英雄，只有挺身而出的凡人。没有说天降英明的人而是一个普通人，但是遇到这样的危急的状况，他只是往前踏了一步，说这个要注意。但是他的宣告可能对整个中国的防疫没有马上发生效果。如果大家听了他的话，赶快做处理的话，今天他的危险就没有那么大了。不过我们看到这个消息，后来这过1-2天有新的消息出来。这位李文亮医师呢，他是这个没有办法动，可能没有电没关系这位医师呢，他传出来说他一个基督徒。那我们再做一种回顾，说他是不是他是因为基督徒，他知道发现这个事实的时候，他不能退缩，所以他勇敢出来做见证。那后来又传出一封他写的遗书，不过有人在网络上说，到底他已经是临终的人，要过世了还写那么好的文字，谁看得出那个那么美丽的文字，实在有一点不敢相信了哈。不过后来有人讲说，他的太太整理出来说，这个是他表达的，可能有人帮他做一点那个修饰吧。有人开纪念他说他是一个基督徒，因为他的死为主做了非常重要的见证。所以他写了一篇我走了这个文字，有一段话我觉得即使不是他亲手写的，也很能够表达他的心情呢。他说：此生我不想重于泰山，也不怕轻于鸿毛，我唯一的心愿就是希望冰雪消融之后，众生依然热爱大地。如果有人想纪念我，请给我立一个小小的墓碑吧，不必伟岸，只需证明我曾经来到这个世界。我的墓志铭只是一句，他说他为苍生说过话。也许很多人不同的死，这位年轻的医师可能还可以一段非常精华的日子为人民来服务，但是他因为这样子失去了他的生命，那也许让人家更反省说人的价值是什么。所以因为他是基督徒，所以有一位基督徒的医生也写了一篇诗在纪念他，同样一段话在讲
他的心情，就用诗的话语来描述这位李文亮医师哈。他说：“再见了难舍的亲人，永别了武汉我的故乡。但愿你们在灾难过后，还记得曾经有人努力的让你们尽早知道真相。但愿你们在灾难过后，学会正直，不再让善良的人们再遭受无尽的恐惧和无奈的悲伤。”然后这位基督徒医生用提摩太后书4章7节来作为他这个诗的结论。他说：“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完了，应行的路我已经行尽了，当守的道我守住了。从此以后，有公义的冠冕为我来留存。”各位弟兄姐妹，我们期待这样的苦难不再继续。我们台湾真的活在一个安稳，让全世界人刮目相看，让全世界人们知道，我们虽然是 WHO 的孤儿，但是我们没有这样子伤心失志，而是我们自己坚强，让世人看见我们的努力。特别是台湾人一起努力啊！基督徒用守望来做祷告。我们要唱一下，刚刚有人同工帮忙弹这首诗歌哈，这首黑人灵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就唱这一段，我们看到的这个在基列哈，基列有主乡，那用副歌来唱一下哈，我们唱1、2次来做祷告。166首哈。当然，黑人唱的歌很好听，如果你有网络上听会更好。我们从这个歌词来了解这个祷告，一起来唱。住在基列，有悲如香，创伤能得痊愈。住在基列，悲有如香。医治悲伤忧郁。副歌再唱一次。主之列有如香，创伤能得痊愈。主之列悲有如香，医治心伤忧郁。愿激烈的药能够让世人得医治，也让很多科学家所发明的药物随即能够有功效，在所有感染病人当中。我们为以下这些事情来攻打，求神亲自赐下他的医治，让整个病毒能够很快得到控制跟消散。我们为中国大陆许许多多的我们的同胞，他们遇到这么大的挑战，很多城市、很多省都封闭了，很多人没有办法得到足够的帮助，求神亲自怜悯扶持。我们也为台湾的所有的防疫的制度能够很完善的发挥，大家得平安。我们也为疫情影响很多经济产业、工作、交通、观光都受到打击，求神怜悯，让一切能够赶快恢复。特别我们为我们自己教会的弟兄姐妹祷告，因为有些弟兄姐妹在接触人群的工作，或是就学，或是居家生活，都能得到真正的平安，那么有效防护感染。我们有很多医护的、公众的、教育的弟兄姐妹，甚至要出国或是往中国工作的，都求神亲自护卫保守。就像诗篇所给我们讲的，上帝要差派天使来保护我们，灾害瘟疫不临到我们。我们一起开口为这些事情来做宣告。